兄弟们，经过我几十局的研究，我发现，在二图跑刀，在不打架和不下矿洞的情况下，带出的价值要远高于迷雾荒岛。装备搭配也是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带上一把火焰刀和一件带有增强器的3级甲，你会发现战备值刚好来到30万。最后再带上3张金库密码卡，选择2图单4，直接开始。开局复活在地图左上角，时间结束后先来旁边挖个矿。再找人机借一把枪，平板电脑，刚好过来把黄门开了。检测仪，改进 M762，平板电脑，顺便把军营的箱子也开了。一张绿卡，又来一张白卡，出来刚好24分钟，看一下空投落在哪里，我们直接过去。设计图纸和3个显卡，珍稀古钱币，来商店买一点7.62子弹。蓝图和平板，过来把军阵的 BOSS 刷了。一个红光，6头5甲4包，把 BOSS 点的2个药箱也开了。然后我们直接下地铁。刚下来就听见2个队正在打架，不过和我们没有关系。开箱开箱，绝密情报，精致小包，把商店里的撤离电话买了。探测器，站台的箱子不要忘记开了。平板电脑，紫色药剂，镜头。设计图纸，绝密情报，再过来把黑门开了。情报显卡和镜头，一个光子机奖杯，又来一根金条。上来之后先把狼穴的随机 BOSS 刷了，又爆了一个红光，不错，掉了一个5包，还有一张蓝图。设计图纸，先把撤离电话打了，最后再把红门开了。一把改进 A 大，飞机到了，撤离，小赚470万。